说好今天出发的12月12号，双12嘛。昨天一觉睡到今天早上，公鸡我哇哇哇哇乱叫的时候，成都这边啊，又是狂风暴雨，雷电交加，都不舍得我走。老天爷也想留我在这儿过年，是走是留，左右为难呀，朋友们。这几天温度都要下降了啊，马上就要千里冰封，万里雪飘，还看今朝了，哈哈，手都冻得快掉了。所以说在这个公园活动一下筋骨啊，待会儿回去的路上看有没有狠货，山珍有味，狠狠的给他上一课。1.25，天气冷，它没有变味儿啊，还是吃这个鱼头火锅。这个饭好像又焦掉了啊。豌豆米一样，嘿，今天给它煮着吃，包好了。下去了，饿的不行了，吃个辣椒蟹，开门红啊！不辣，是，非常的面啊，这个豌豆米还没煮熟，看一下今天的饭，哇，好像没有焦啊，这个对上一口，哇，今天这个饭煮的真的是要受表扬的，上面这个焦掉了。哇，熟了，生菜不能太多啊。今天就这样简单的吃一点啊，将就将就一下，是吧？不能倒了就可惜了，是吧？还有这种辣椒啊，哇，太酸了。